大家好，这是毛娃房车哈。今天来了咱们展位看了一个东西，挺有意思的，要不你给介绍一下？这个是全直流的变频空调是吧？对，这个是48伏的这个房车专用。对，我看制冷量已经到3000瓦，那这个制冷量跟家用的来说，完全是吧？是在一个水准了。它相当于是一个小1.5，小1.5。1.5T 正好是3500瓦，这个是3000瓦。那也很接近了嘛。对，比较接近。我看了一下能效比都达到了3点几。3.1、3.2、3.1吧。这个是什么冷的呀？这个我们用的407的，这是一个环保的。也就是说，现在咱这个空调可以买到12伏、24伏、48伏全都买到的。对，这一款的话3个电压都有。而且3个电压效率也差不多。差不多。那就很好啊哈！以前的空调是吧，咱就没有12伏的，对，是吧？你很麻烦。这样子的话呢，你只要用电池是吧？12、24、48，随便你有哪种电池，实际上咱们都不需要用逆变器了，是吧？在这个平它的效率就是说，你整体算下来，肯定比家用量还要再高，因为家用你还要用逆变器去转。对。如果用直流的话，相当于我逆变器的这个功率都可以控制来去做更多的事情。这个有点意思，全直流变频哈。包括它的一个排水的话，跟家用它都是单排水，它是双侧排水，就是说你车子停不稳的话，它也能。就不管你前后是吧？这个我遇到过，它会从一侧漏出来。对，包括就是说你行车运动的话，它这个水也不会出来。我在美国好像都见过你们这个牌子，见过你们那个董事长日本的一个。对，一样的牌子嘛，在拉斯维加斯 CES 电脑展。对，我们在日本的话，对，也是这个品牌是吧？你们是合资的是吧？都是合资。房车的空调呢是大家的一个痛点啊，有的朋友觉得直流空调好，有的朋友觉得变频空调好，有的朋友觉得房车专用空调好。那么您家这个 KME 是个什么类型的空调？我们这叫房车专用全直流变频空调啊。说到这个房车专用，可能就是说现在市场上也很多。何为专用？首先就是说我们从这个结构上来说吧，我们先不讲结构，你有没有做过这种抗震实验呢？我们现在这个是满足4.5T的加速度的抗震实验。所以就是说，当车友在洗车的时候，可以用这个高压水阀去把它一下去。有需要防护，对不对？对。那么我们车友最关心的是它的制冷真正的效果到底怎么样？如果现在外面的温度是0上45度，我是一辆 B 型房车，你这一台空调是否可以保证我在车里舒服的睡午觉呢？如果说外面环温有40多度的话，它的一个降温的话速度会比较慢。没关系，它慢一点可以接受，它是否可以降低到我想要的温度？没有问题。那你们在做实验的时候，这个环境温度可以高吗？我们在做实验的时候，我们会做一个标创，然后还会做一个高温状况。高温状况大概我们是在42度，还会再做一个35度的一个标准。这个空调的寿命有多少年？我们的设计寿命是7年，但是实际使用下来的话，现在我们有的用户用到10几年的都在用。你们的质保期是多少年？我们质保期目前是做到1年。那你这是用的什么压机呀？这个呢？用的这个海力的压缩机。它是可以抗震动的是吧？这个压缩机呢，它就是我们在选的时候，就是也要求它要达到这个4.5G 的加速度。包括这个你像它一个结构什么的，它能扛住。对，我们这个管子的话，它就跟那个我们的就是乘用车里面一样，乘用车里面你把那个发动机舱打开，你看它里面的管子。它会用这个铜管，会用到这种软管，然后我们这个里面它也是，就是说有铜管有软管，有软管，就是保证说这个在这个动态的环境里面，它不会说去有些。那看样子压机也是高压的是吧？这个就是相当于自带逆变器和驱动了是吧？这个我们它是一个驱动跟一个升压是吧？驱动跟我们的外机板是相当于整合在一起。相当于它这整个来讲的话，它是用的高压的来驱动吧？这个应该也是高压的。我们压缩机就是48伏的压缩机。那12伏呢？就是12伏压缩机吗？12伏的话，我们是在里面做个降压的。升压，应该是升的吧？在升压，然后风扇12伏的是吧？对。就是说，相当于压机全部是48的，是吧？对。但是其实效率没什么区别，是吧？效率其实怎么说呢？区别很小。效率还是最高的。那12伏的效率最高的是哪一款？能效12伏的能到多少？这说硬指标，12伏能不能效到3左右嘛？差不多。应该也是这个。能效可以到3吗？差不多。差不多可以到。那你说没有太大的效率区别，就不管你选什么电压等级，其实效率区别不会太明显。对，因为我们里面那个驱动呢，它本来也效率很高，那个。不管什么电压等级，对吧？12伏、24伏或48伏的电池直接驱动就可以啊，不需要中间还要装逆变器啊什么的啊。
么这个空调我看了一下，最高效率的能效已经达到了3以上了哈。那这样算起来的话，它又可以满足车载的这个使用环境，是吧？而且呢，能效也比较高，是吧？又是双排水，我觉得不失为一个房车的选择啊。那么用电池直接带空调，你觉得是不是一个好选择呢？好，今天分享到这里，谢谢大家。好，谢谢您。